了一下，帮我接一下，还好。好，现在在后面抓着绳子啊，小心，是比较陡会滑，抓好慢慢来哦。对，重一点。看一下。哪边？哎呀，第二次是不是？要的黑色香鱼。对。乘风破浪，征服四海，无论是晴空万里，还是滔天大影，只要有大鱼的影者，宝岛渔人大到边啊角度。今仔日就对咱的脚步来去找找要行过金门关，规身躯充满神秘芳味的溪流钓客。江鱼啊，就是鲫鱼，是冷水性、正流鱼类。根据生活环境的无同，伊可当分做陆风型甲港海型两种。台湾光复了后，工业渐渐发达，河川的污染愈来愈严重，最后生活伫台湾的鲫鱼完全拢消失。经过几啊年的放流，即马北部的溪内底已经会当发现因的踪影。但是咱听讲台湾敢若有一种罕你看到的乌色的鲫鱼呢？快到了没啊？快到了。还要多久？这过去就到了。是。大家有够辛苦了。咱一行人队伍的伫荒山野外的四界走，到底伊是要带咱去找啥货呢？刚讲就是乌色的鲫鱼。要小心哦，这很滑哦，要小心哦。那个，平常都是这样爬的吗？对呀。要小心哦。来。想要到咱要找的所在，佫真神秘。山路行了，佫在爬大粒石头啦，有够硬斗。大哥，要到了没？就在前面了，到了。翻过这个石头就到了。对。好，走吧。咱要找的物件，都伫这堆大粒石头的后壁。大家脚步都对哈，赶紧对咱来去一探究竟。到了。我刚刚走了那么辛苦一段路，是要找什么东西啊？找水源啊。水源。爬山爬遐久啊，竟然是干那为着要找水源头啦。这到底是有什么特别呢？大哥，就是你说你要找水。底下山下就有水，然后怎么爬到这么山上来？因为我要找最干净的山泉水啊。最干净的山泉水。我们是在养高冷鱼啊，要用最干净的水养出来的鱼才是最好吃。就一定要是这么高山上的。对，山泉水。哦，那我们现在这边是就到了。我现在要来到这边是我们找到最干净的水，不过好像还不够干净哦。这边这样还不够干净哦。是。这边这种水会有什么污染？我看，这里面还有一些小鱼呢。一般是说怕台风天下雨水浊啦。哦，它因为溪里的水浊度会比较久，2-3天，我们的鱼不能水浊太浊，2-3天我们的鱼会受不了。所以只要台风一下来，这个水就浊掉。对。浊掉就不行了。对。哦，大哥，我们现在还要再继续找吗？还是？当然啦。是。我们还再继续找更干净的水。再往里面走，对不对？对。想要到五个对水源的品质这么要求，这边的溪流内底已经有这济鱼啊，这清鱼啊，伊还是未满足。咱裤脚就搁比起来啊，对深入山林来去找找更较清的水源啊。我们怎么样？滑了一下，帮我接一下，还好。山区的天气真的是多变化，一阵大雨拄啊强落来，路煞愈歹行啦。大家较细致哈。到了，这是我们找到最
最干净的水源了。哦，就这边哈。对，因为就是山西下来的水是最干净的，绝对没有污染。哎，它不会说像那边这样遇到台风啊，或者什么会有。如果遇到台风，这边的水反而最干净，因为那边溪里的水它的浑浊度会比较持久，而我们这种的溪里，像这种山泉水的时候，它就完全不会混浊掉。所以它这边是比刚才那边的地势还要再更高。对。哦，所以它并不是说在河道里面。对。哦。平常这样子找那个水源都是这样子的结果。对呀，刚开始都是这么辛苦来开始来找，而且像现在还遇到下雨天。对啊，下这么大雨了，我们先回去啊，好不好？先回去啊。对。去看一下说我们的养的鱼，有蒸鱼跟香鱼、金鱼那些。好，来接完到农场去看一下。好 ，OK， 好。为着家己上喜欢的宝贝鱼啊，搁在辛苦的环境，5个嘛继续啊拼落去，真是风正钦佩。唔知影5个用山泉水所饲出来的鱼，是不是就是咱要找乌色鲫鱼？大哥，你刚不是说带我们来看香鱼吗？对呀，我们现在正要出货。哦，所以现在这个季节是出货的。对，一般我们香鱼在6月份、7月份、8月份、9月份，这是我们香鱼的盛产期。那我们这个时候是最肥美的时候，还有这个水温也是最适合香鱼成长的时候。台湾饲鲫鱼这个鱼材，大多数都是人工培育的。这种鲫鱼较早成熟，生卵的时间嘛较早。一般来讲，新历9月到10月是鲫鱼体型上介水的时阵，大家拢嘛赶伫这个时间来出货。大哥，你说像这种体型的，是你们标准的出货体型吗？对，这个一只差不多有200公克到220公克左右的香鱼。所以像一般的香鱼体型还会比这个大吗？还是说，大概就它的成鱼是这个？不一定哦，这样一定要山泉水养才可以有到这么大。虽然现行活跳跳鲫鱼上介青，但是乌讲伊还有一种独家的撇步，会当让鱼肉更加好食哦。大哥，现在这样子是在做什么样的动作？搅动冰块给它急速冷冻起来。像我们一般冰都要倒这么多吗？对，马上跟它冰封起来，肉质才能保鲜。这样搅动不怕会伤害到香鱼？不会啊，因为我们正在搅动有带一点冰块跟水，所以它在搅动的时候才能那个平均受动程度。那我们不能用其他的工具啊，像木棒什么去搅？那就容易伤到鱼身了。除了用双脚找到上好的水源，如果用双脚来替鲫鱼按摩，这种精心的照顾，让山泉水拥是鲫鱼这个名声愈来愈响亮啊！大哥，那我们接下来的工作是什么啊？接下来的工作我们是分类，有大中小分类。在分类的时候，然后那个速度要快因为这个要保持它的新鲜度。大哥，那你平常在养香鱼好像还蛮辛苦的。养香鱼真的是很辛苦因为我们用的是山泉水养殖因为它水温随时在变化，所以说我们要非常注意它的习性。要不然我带你们来去看一看，好不好？好啊。除了用上好的水质来照顾以外，5个讲因住的厝嘛是有经过特别设计呢。因为看我们的鱼是八角形，它要有产生它自动的水流，天然的水流，这样子才比较好。对。那圆形不是更好吗？对，圆形它的水流又太急了。我们这一次来主要是想找一种黑色的香鱼。黑色的香鱼这边没有你可能要到溪里去找比较有要到溪里面才找。对，我记得好像在台北乌来那边可能可以找得到。你可以去找一个小周大哥那边专门钓香鱼的达人找找看。总算问到乌色鲫鱼的下落到底这种鱼有偌稀罕呢？事不宜迟，咱即马随出发来去乌来，甲专门钓鲫鱼的高手会合。好，现在大家后面抓着绳子小心，这边比较陡会滑，抓好慢慢来再一次。
慢一点哦。是，哎，小大哥，嘿，我听说啊，你常常都在这个山上啊，在这边钓香鱼啊。没错啊，我都在这个新店这个山区里面钓香鱼。主要香鱼的族群哦，它就是分布在这个流域溪里面这个流域里面。那其实这个河岸上中下游都会有它的足迹在。对，啊，是这样子啊，就是这一次啊，我们是要来找一种黑色的香鱼，不晓得你有没有听过？黑色的香鱼啊。现在这个时间点哦，要找这个黑色香鱼可能会比较困难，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气候的时间的关系哦，它一般的香鱼你会比较常看到，但是你要特别要找这个黑色的香鱼啊，可能要有点运气了。我带你们去上游找找看好了，上游的水比较冷，那或许呢，它上面的香鱼呢，可能它会比较找这个黑色的特征，比较会早出现，所以我带你们去上游看看。虽然要找这个海尼有的结鱼机会无大，但是咱嘛是决定讲要拼看卖。就算最后无法达成任务，咱嘛会使深入来了解结鱼目前在台湾所在环境，看是毋是有搁再受到破坏。哎，到了，我们到了。哦，大哥已经到了。对。那这个地方是哪？这里是新店的福山山区。对。福山山区。对。哦，所以我们找香鱼一定要在上游找。对，这个我们今天带你们来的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上游处，那这边有固定的一个族群在这边繁衍，所以我们今天从这边来开始寻找。哦，我们是要从哪边下？啊，你现在看到这个路口。对，你有点心理准备哦，不是很好走。大哥这样子看起来好像很难走哎。我们尽量小心啦，安全第一。对。福山钓点位在河川的水源头，因为是峡谷的地形，较无适合路野钓法。要来这钓鱼，都要落200公尺了后，再当到溪床，大家一定都要照盘才会使。哎，大哥，哎，什么事？哦，我们还要多久啊？啊，还要再一会啊。对，今天已经有听到水声了，不过还要再一会。我刚一路走来，我脚都软了。我也是，不过大家辛苦一点，继续吧。好吧。秀上不愧是钓鱼的老师，这款山路伊一点仔都无咧烦恼呢。看伊骹步安尼遐尔仔在，行无偌久尔，咱已经大大对袂着啊。好，现在在后面抓着绳子啊，小心。这边比较陡，会滑。抓好，慢慢来哦。这一次。喝完了。没事，来。哦，这个山路安尼真歹行，咱连马输嘛险要跋倒。秀山讲，即马才行到一半尔，扫落来还佫较危险的咧。那脚下要不要接？不用。慢一点哦，这边有绳子。听到水声了。啊，大家再辛苦一下。好，这边有绳子哦，拉一下绳子。虽然这段路有影是足歹行，但是沿路拢无人伫画忝呢，因为大家拢相信行到目标了后，一定会当发现另外一个世外桃源。大哥，这段有点陡，对不对？对，我看我们东西，我一个一个帮你们接。好。挑战是安尼一个刷一个一直来，行到这连手三啊强要袂堪的啊，险跋倒，而且另外一边都是安尼悬悬的山坎。下步只要小可煞无在，真有可能随摔落呢。大哥，我们到了吗？到了，看到时间了。
小心小心。来，慢一点。起得来吗 ？OK。都怎样？没有。到底头前无偌远尔，紧的，搁经一个就到啊！所以大哥，像下来这个路这样子啊，有是什么是必须要注意的？其实我建议哦，如果要来这个地方钓鱼的话，最好是结伴参加，因为这个路哦，我们刚才走了一遍哈，其实非常的陡峭。如果一个人来的话呢，其实是蛮危险的，是不建议的。所以在这个地方钓鱼，最好是一行人都结伴一起来这边，会比较安全一点，也有个好照应，对啊，互相好照应，对。克服重重的困难，费尽千辛万苦，坚持到最后，总算来到这片人间的仙境啊！美丽的溪流已经出现在咱的目睭前咯。到了，我们到了！啊，辛苦了。大哥，我看水还很清哦，有点浊啦。这样对，还有点浊，还没有到清澈一点。这水很干净哎，很干净，上游水都蛮干净的。对啊，只是今天的水色啊，还是很清澈。对，大多少会有些影响。走这么久就为了这个哦。对，就为了它。那太棒了。那我们现在就快点开始来钓啊。还没。啊？还要再往下走。所以山路走完，然后要溯溪。虽然已经到溪边啊，但是为着要找到钓鲫鱼上好的钓点，咱们爱继续向前行。就算水流搁较强，水的石头搁较骨，只要当达成任务，搁较困难的道路，咱嘛要靠双脚去克服。来找到了吗？大概有啊。有。这里有啊。对。这里也有。这个比较横的这样子。对。哦，两边贴着铺出来没有？就是看到一横的，中间还没有，这一道，这个走出去，这个是香鱼，它在翻的时候，它的翅膀爆出来，所以这两道都是它的翅膀。对，所以这边几乎都会说死。总算找到鲫鱼的喙齿鱼呢，虽然讲数量真少了，但是麻烦咱信心加强足多。今晚咱就随来请秀上电功夫啊！基本的装备，来，基本的装备有钓竿。那这个钓香鱼用的钓竿呢，大概长度的7米到10米这中间。那一般呢，普遍呢，我们是建议是先从9米竿开始来做一个操作。那9米这个环境适合我们台湾目前的大概每个钓场，所以我们一开始建议入门的钓友可以先从9米来使用。那再来第二个装备呢，就是这个捞网。那捞网的功能就是说，我们钓上鱼后呢，必须要做一个接鱼的动作，所以这个捞网也是必须的。再来就是这个香鱼的有舟。那这个主要就是我们钓上鱼后要把鱼放在那里面装鱼的一个工具。那接下来就是说，还有一些我们自己身上所穿着的一些衣服，就是背心啊、排汗衣啊、帽子、眼镜，然后腰带，腰带是一定要的。那再来就是说，这个涉水鞋，这也是一定要的装备，因为在溪里面活动鞋子是非常重要的一环。对，那基本上就是一些装备。对。那大哥，那你准备的那个钓，可不可以让我们看一下？我的在那边。是哦。对。所以我们要下去下面抓螃蟹啊，抓虾喽。不是。不是哦。对。不然大哥你要用什么方式啊？我要用这个。大哥你要用假饵哦。对，没错。用假饵要去钓吗？对。是哦。等一下你就知道了。佫是头一摆听到讲要找溪钓的钓字爱用钓的，到底秀上是要准备什么款字呢？中鱼了！那个中哦！对。有看到哦。好。哇，大哥，你钓这个活饵，你都要这样子硬拉，把它拉起来哦。对，因为我们今天的这个香鱼比较大，所以我们必须要用甩把它甩回来。大哥，你刚刚说香鱼？对，这个是香鱼。对，没错。大哥，你用香鱼去钓香鱼吗？对，没错。为什么会这样子啊？因为呢，为什么我们不用路亚来钓香鱼？因为路亚毕竟它比不上真的香鱼。真的香鱼，它的泳姿其实比较能够吸引到它的同伴的注意，
那这个假饵呢，它游起来的泳姿呢，比不上真的香鱼，所以我们必须还是要使用真的香鱼，才能够吸引那个香鱼真的香鱼来攻击。诱钓的概念，诱钓是利用计鱼的习性所衍生出来钓法。一般计鱼找到青池较高的石头了后，伊就会占地为王。若有其他计鱼侵入，伊就会有攻击的行为。诱钓就是利用这尾活计鱼假扮做侵入者，请在地计鱼来攻击伊。在攻击的一瞬间，计鱼的身躯就会叫鱼钩搞着。我们看到这个是一个赖区，好，一个急流的地方。那下面有很多石头。那香鱼主要就是我有介绍过，香鱼主要是栖息在这个石头的地方。那所以我们现在把路亚放在这个香鱼比较容易靠近的位置呢，然后来吸引它来攻击。那透过这个水流呢，路亚它会翻动，它透过这个翻动呢来吸引香鱼，它来攻击它。超纲方面就是尽量避免你的路亚呢去挂。那想办法就是把路亚控制在了石头的上层一点点，就是在香鱼在游动的位置。我今天用的是蛇板假饵，香鱼路亚它有很多种形状。那以蛇板假饵的话，它是最好使用的，因为它只要到有流的地方呢，它透过水流的摆动，它的方式呢是这一项真的像在游动的方式。对。手上有影是高手，早钓无偌久呢，就钓鱼啊！即马搁早咧吼，加钓几尾啊！大哥，我们刚刚钓的那3尾有没有我们要找的黑色香鱼啊？大哥，看一下。大哥。大哥中了，中了！中了，杆子很弯哦。有，起来了，起来了！哇，大哥厉害哦！又搁钓到一尾啊，进来看卖。大哥中了。对啊。哇，大哥你刚刚是在哪边钓到的？在这个赖里面。对，它这个地方那边有一块刚好有一个环，那个石头比较多的地方。这个叫木印，它主要是在辨识这个我们这个钓线，然后用这钓线辨识钓线在水中的位置。对，然后顺便也可以测量我们目前的位置高低。如果我们现在呢没有透过这个木印的话呢，来调整这个水位高低呢，我们的饵呢游不进去香鱼的泳层，所以我们必须要把木印呢调整到对的位置。香鱼它是底栖类的鱼，所以它也是在底栖的在石头的那个范围，就是它因为它很低藻，所以它都是在溪床底的头下。因为今仔日水流有较急淡薄啊，计鱼伫水底真容易失去活力，所以钓鱼就要搁加准备过。中了，又中了！起来了！大哥，我们刚刚钓的那3尾有没有我们要找的黑色香鱼啊？目前还没有看到所以我们等一下还要再试试看用游钓方式。对。即摆鱼拢传好势啊，刷落来就是要用上个正港的计鱼钓法，将安尼有的乌色计鱼给钓起来。大哥，你香鱼你要怎么收啊？我们看到香鱼的这个鼻孔有没有2个鼻孔？我们用这个鼻环把香鱼用鼻环扣住香鱼的鼻子，这样子，再把这个钩子有没有勾在香鱼的尾鳍这边，穿过，这样子。这是要创啥？那会无用钩啊钩就好啊。如果直接用这钩子直接勾的话呢，
香鱼容易掉，因为像这种水流的地方钩子钩皮的话，很容易造成鱼鳍撕裂。你最早也是用钩子去钩，但是发现这种钩皮的时候，鱼在水里面的时候遇到这个流很容易就打破就这样。所以渔船是后面人发明这种渔船的方式去钩香鱼，这样比较不容易把鱼们弄掉。大哥，那你现在拿的这个又是什么啊？这是咬天，因为现在水流比较大，所以呢，香鱼它要潜到水里面呢比较不容易，会花费比较多的力，所以我们用这个咬线呢来帮助它下水。所以一般钓香鱼一定都要加是不一定是环境状况，对，然后还有主要是鱼的活力。那像可能我们刚才在钓这个饵鱼它已经受伤。所以它的活力没有那么好，所以我们加一些碱来补它，让它在水中游的样子能够更稳定、更漂亮，拿来吸引鱼来喂它。钓鲫鱼所使用的钓组真专业，无同款时期所使用的形体嘛无同。即马都是鲫鱼上介肥的季节啦，若是用南龙线钓组，一定都要经较大型的钓组。如果说我们现在是一只饵鱼呢，游到它的在地鱼的这个地盘的时候呢，它会从后面正后方靠过来去撞它这个大概排泄孔，它这个香鱼排泄孔这个位置，以及这个腹鳍这个地方。它这个撞击的过程中，撞击后它会往后退，往后退的时候就会被我们这个勾到。那勾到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就中了。这个钓法有影真深刻，咱即马就随来看秀上等功夫哦。秀上那险要叫最强落去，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呢？这的流比较急，那它下面没有石头可以踩，所以一不小心整个人就会让它被吸下去。因为箱子的关系吧。箱子对，箱子也是一个因素啦，而且是下面没有石头可以让我顶，所以我找不到那个施力点，人就是它会被水流带走。那像刚才我就是一直看我的路亚，然后太专心在看那个，没有去注意到脚有没有施力点可以踩，所以就差点就会流走。钓鲫鱼，清早爱伫这串流当中来找鱼仔影食，但若嘛小可无注意，就会发生危险。所以讲，大家千万唔通靠说家己经验真丰富的，就丰富家己的安全。哦，大哥，大哥怎么了？今天状况不是很好啊。啊，今天状况不好。对啊。是为什么啊？可能是风灾的关系造成这个泥沼都被冲刷得很严重，那香鱼可能都被冲到下游。我看这样好了，明天呢，我找多一点的人来帮忙，然后我们到下游去看钓。对，好啊。使用游钓这款方式钓鱼，若总讲溪水变真落，鲫鱼就不容易发现入侵的钓鱼啊，想要钓到伊的机会当然就会降低了。虽然今日是钓无，但是无要紧，明仔载有真侪高手为了斗3工，一定会当顺利完成任务。这一段呢是整个流域的中下游的部分那它的环境有潭区、有赖区，然后有一些比较浅一点的赖。对，那主要是说这个环境里面呢，河域是比较广的，那所以呢，香鱼的族群在这边呢比较多。那我们今天从这边开始来寻找黑色香鱼主要在这个地方的环境因为这边水流比较缓，所以黑色香鱼大概是这个环水流的地方，那它们会群聚。那跟一般香鱼不同，就是一般香鱼它的活动比较单独。现在时间现在大概7、8点钟，太阳已经今天太阳蛮烈的啦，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赶快请钓友下去做钓这样子。今仔日头5路的好手拢来斗3工，每一个钓友大家嘛信心满满。今仔日若无发现乌色鲫鱼的影子，绝对唔罢休咧。哪一个中？中！哇，有中了！水钓鱼啊呢！在哪边的？有，水面，人字那一根。看到了，还不小哦。有啊，小小的。起来。大哥，什么鱼？香鱼哦。我有提醒
啊！好帅的！好 ，OK， 赶快换了。透早对方就真好啊，连咱嘛强要卖虎通翕，险险啊就措手不及。才讲我一半尔，我又个人钓鱼啊啦！回来，可以了。大不大？哇！哎，苦花，对。为什么这个香鱼要哦，因为这个溪流的这个鱼哈，它们都有一个地域性，所以呢，当这个香鱼游过去这个苦花的地盘的时候，苦花也会来做个驱赶。就是从这边就可以发现说啊，这个区域可能就是苦花比较多，所以我们可能作价的话，可能尽量就是避开像这样的地方。可能说，如果打上来都是苦花，可能我们就可能要换个位置。运气好干呢，连苦花都钓会到，这边的生态有影是真赞。那个什么鱼？香鱼吗？大家看一下哦。大的还是小的？虽然到即马已经钓真济啊，但是是安怎奈拢遮细尾？这个季节，这鱼感是应该拢成熟啊才对。因为现在气候异常哦，整个香鱼的那个成长哦都不一定啊。有些在这个时候它才刚刚要开始刚孵完，然后开始在吃藻，然后开始在长大。那有些已经快要到产卵的时候了，那有些就已经还在刚长。又中了！哦，什么？那个又中了哦，连中呢！哇，香鱼怎么那么厉害？现在它这个体型的大小，大概就是一整群的在这边这一区，它已经大概往上做到这一区来了。所以有时候中鱼的时候是一次就一直连装。对，那等一下我们再看它再放下去的时候，也许还会再中鱼。对，因为它这个族群就是刚好就是游到这边来了，然后就一直在这边啃食底藻。哇，真是太熬了！短时间内就连钓2尾，真好，大家继续行咯。哇，那边都中了，连续第3尾。连钓2尾会使讲是运气，但是即马连续钓3尾，这个情形就会使证明讲出来有影是钓过鱼的高手。其实想要连续钓鱼，也阁有一寡小撇步咧。当中鱼的时候，我们把鱼带到比较旁边，不要去影响这个鱼群，然后把鱼钓上来之后再换鱼下去，把鱼没换掉，再把刚才钓的鱼鲢换下去，让活力好的鱼鲢再游进去它这个鱼群里面，它继续让它攻击这样，把鱼就是顺着流让它退到后面去，再回来。因为其实它是看环境啦，像这个区块目前的水量不是很大，所以它比较容易被外在的一些影响，有人啊，或是水鸟啊，它过来靠近的时候，它们就会散开来。哇，大哥，又中了，第4次哦！哇，大哥高手！哎，带我钓啊！好，第4摆安尼，今仔日透早天一个光就拼来到遮钓，好哦。大哥还不能拉吗？比较急以后是要稍微让它缓冲一下，要缓冲一下。起来了，哇！大哥看一下，上不来吗？我够行去了，加油！完了，被拖下去了！加油！大哥，你现在选择的这个钓点啊，它是什么样子的一个区域啊？它属于这个溪流的极濑，极濑哦，那它有什么特色？因为它普通极濑的话，它大型的项目会生命力会比较强。
我们假设我们的鱼在这几带里面呢，一直都没有中鱼，已经没有力的话，可能又要一些辅助的工具来帮助它，比如说用咬签或是背钩来辅助这鱼下水。伫串流钓到过鱼的时阵，鱼的游力还有水流的冲力，一向拢会使互大家充分来享受钓鱼的趣味。但是嘛要正注意钓鱼的活力，只要钓鱼的活动力降低，就要随换赛用的，安尼才当提高钓鱼的纪律。那我们像在这个吉赖区里面，我们在选择标点的时候呢，主要还是以这个白泡或是有流的地方为主。那会有这个白泡的情形，主要是下面有大石块，然后在水流在冲击的时候形成这个白泡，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来辨别说啊，这个河段它是有岩石在这边，所以香鱼会在这边栖息。那除了中鱼，终于了，这哇！这尾鱼的游力有影正强，落去个一直拖走啊！大哥还不能拉吗？比较急以后是要稍微让它缓冲一下，要缓冲一下。起来了，哇！大哥看一下。大哥，它的体型感觉上好像比你的鱼鲢还要小，因为它打的都不一定。小大哥，为什么像会有这种状况？一般来讲就是说在能够上赖区的鱼的话它只要泳力够，它就可以上来赖区。那通常有可能它地域性很强，它的地域很重，它看到一个影子过来，因为赖区它是白泡，它水流比较急，它看到鱼的影过来，它就靠过来攻击，它没有去仔细看它的大或小。那再来也有可能是说它是在正准备上车的下面，看到有同伴就一起靠过来。那可能有时候这样是被勾上来，但是我们看它这样的位置，应该它就是因为地域性很强，所以就这样子被打上。连体型比较大的钓鱼都会来攻击，其实的地血成分也足悬的啦。但是为什么敢若钓到细尾尔，落尾安尼规人叫拖走呢？因为本身我们用的线都很细，然后就是你用蛮力的话，相对鱼会断掉，鱼会往下游，就是往水的下面，然后你就要跟它的方向，跟它方向，鱼鲢已经浮在水面，然后在水面上已经看到下面的鱼，大概就可以拉起来。串流钓鲫鱼的重点，伫串流钓鲫鱼，又个叫做引钓，因为是针对水面上有白泡的所在来做标点，所以爱看钓鱼主动去找鱼。上不来吗？我够惊你啊！加油！进来哟！完了，被拖下去了！加油！他为什么还会这样被拖着？急赖，顺着水下去啊！赖冲的。小心！看到了！小心！起来！大哥看一下哦。又个钓友伫串流当中钓鱼啊，果然一条拖倒落去了，个人强要徛袂知啊。在中鱼的刹那，加上水的激流，所以说，我们必须往下冲，才保持到一个很好的钓性，让钓竿不至于断掉这样。安尼拼几载去钓到一大堆的鲫鱼了后，奇怪，安尼雄即马大家钓高煞拢点去。香鱼是一种对溪水水温非常敏感的一种鱼类那我们现在呢，我们要做一个对水温的改变的一个实验。然后我们现在这个鱼水族箱里面的水温呢，是取自现在目前溪水的水温。那我们现在把它放入冰块后，来看香鱼有什么变化。好，大家可以看到，当我们放入冰块之后呢，这个香鱼呢开始活动了起来那这表示说呢，我们目前这个放入冰块的这个水温呢，比现在的这个水温的状况更适合它们活动。所以呢，这个香鱼呢就开始活泼了起来。我们从这个实验可以看到香鱼对这个水温是非常的敏感。那今天钓况目前今天的钓况不好，因为主要是因为今天天气非常的炎热，日照的温度呢造成溪水的温度上升，所以让香鱼的活动力降低。即马已经要到啊，溪水的温度嘛也悬啊。但是秀山讲，虽然水温对鲫鱼影响真大，
但是到下晡时啊，还阁有一波逆转的机会咧。就算水温阁较悬，原来是有法度钓到，真正遮奇啊呢？到底是什么机会？有吗，大哥？有啊，哎，看到哪边？有，可以。哎呀，第二次是不是？又掉了。已经到手的计鱼讲无拄，阁互伊选去，赶紧钓风时间来愈来愈好啊！哇，那边又中了！哇，开始在摇了。因为我们现在水慢慢已经涨起来了哦，所以鱼又开始在上座了。溪水涨悬起来，甲钓到计鱼的几率有什么关系？敢讲这就是秀上所讲的机会。通常只要河面的水开始增加以后，鱼就会开始成群结队的一起往上行进，这样就是开始增水的时候啊，他们知道啊已经涨水了，他们就顺着河道开始往上有集体的一直这样子往上做，那是一个他们的习性。抓回来，中了哟！终于要。哎，体型又比较大哦。大哥，体型多大？本地最大尾哦。溪水一个野悬，果然钓风是愈来愈好，只是拢无看到咱爱乌色计鱼。秀山讲无要紧，搁等一下，伊会带咱来去另外一个钓点，钓到的机会会较悬哦。哦，漂亮，还蛮有活力的。因为刚打上来，所以比较有活力一点。看到这个是一个比较缓流的一个潭区哦，那香鱼也会在栖息在这个潭区里面，所以我们在这边运用的钓法就不同了。那像我旁边身旁这个钓友，他现在就是在潭区，他用不同的钓法在钓这个香鱼。那还是主要是说让鱼就是很自然的游动。标点的话，因为现在碍于水色的关系，我们看不到溪里的石头大概怎么样？因为我们还是要借着它的咬痕，然后去寻找鱼的踪迹。温柔钓计鱼的重点，伫个返老区钓计鱼，又个叫做用钓，因为伫个遮呢，计鱼感觉性是比较较强，而且小可风吹草动都可能甲迄惊钓，所以讲都要互鱼儿自由去找找在地计鱼。有。小心啊，大哥！像刚刚像这样中鱼的话，要一直往前到底下吗？就是尽量让，因为线用的比较细，怕它线磨到大颗石头断掉。大哥，你现在钓竿是几乎是垂直的。这个竿是比较软，所以中鱼的话比较不好拉。有了。OK。看一下。所以大哥体型是怎么样？这边这一尾体型偏小，大概只有15、16左右吧。还蛮有活力的。因为刚打上来，所以比较有活力一点。这尾嘛，不是咱所要爱乌色计鱼，无到底是美丽多安呢？中鱼！树上真是无简单就钓，水阁钓鱼啊！这尾敢是乌色计鱼？阿凯，来，
你要的黑色香鱼。黑色香鱼哦。对。对啊！哦，辛苦遐济工，都是为着伊啦。进来看卖到底乌色鲫鱼生得什么款？大哥，可是感觉好像跟平常的都差不多啊。你仔细看哈，它这边已经有点变黑了。这腹部的地方，它这个黑色香鱼的特征呢，它已经慢慢在呈现出来了。所以代表它现在已经准备要开始产卵，因为它要产卵都是到比较平的一点的水域。那为了要保护它自己不会有被水鸟或者人类去攻击，它慢慢会身体会变黑，跟着石头的颜色差不多，它是一种保护色。虽然乌色鲫鱼并无适用的价值，但是只要咱伫河川当中发现会影者，迄就代表讲，有另外一阵新生命开始伫溪流当中生团咯。表示鲫鱼的族群如果顺利度过一年啊，等到明年春天花开的时阵，这小生命开始诞生，就会使互恬静真久的溪流又过来充满香味啊。环境的改变以及人为的破坏呢，造成了台湾的香鱼呢，在民国56年全部都消失了。那现阶段我们所看到的香鱼呢，是经过民间的有心人士跟一些民间单位他们共同富裕下的成果。那经历了20多年，那我们看到现在在台湾的这个河川又有香鱼的踪迹了。所以我们要更珍惜呢这片得来不易的成果，然后更爱惜我们的土地，更爱惜我们的河川。听讲日本时代，台湾北部有真侪河川拢有鲫鱼，但是咱沙坝的兴建甲工业污染，互鲫鱼完全伫台湾消失。但是即马伫保育人士的努力之下，鲫鱼的族群又搁开始伫咱台湾生团咯。咱当然都要珍惜这个得来无简单的环境，唔通互捌行过鬼门关的鲫鱼，搁再一摆为台湾的消失。为着霸王红柑，就算海洋大甲亲像坐海盗船同款，嘛都要忍耐。到底甲大红柑拼开来，都要有什么条件呢？专门钓红柑的秘密武器，也个专门出大鱼的梦幻钓场，你绝对袂使错过。红柑杀手输人唔输阵，红柑钓鱼员的秘诀，即摆就要全部来大公开。三立台湾台29频道，宝岛鱼很大，就要为大家来公布什么人才是正港的红柑杀手。